肠病痛呢有众多种类，其个临床表现呢也是多样化的。一般来讲呢，会引起甲状腺促降的啊，系所谓的肠病痛其实一些，还个会引起所谓的脑干积水发炎。其个早期症状出现呢，一般所谓的手足口症，或者是咽峡炎。等等时间的研发，肠病痛其实一些所引起的两条症状呢，有个生意呢，会出现所谓的脑干积水炎。当你出现脑干积水炎的时间呢，就出现一条特殊的再有个一条症状。肠病痛其实一些脑干积水炎，黑光出现神经症状的时间呢，一般小朋友啊会出现下条的症状，阿爸咪当然爱了的两条症状，最不是看到的所谓的肌跳跃。肌跳跃呢，就会数据出现瞬间促降反射的不应准的情形。开始时间呢，一般呢都会按不头出现，渐渐呢听到切片的演变，逆时头没会出现。第二个症状，所谓的持续性的盘，做牙癌呢，按平常心来看，要给生人呢正常的行为的模式。当生人的不平的时间呢，一般牙癌呀都会了解生人的那位乖乖，会持续的不同的来盘。第三个最重要的症状就是所谓的机体无力，肠病痛其实一些所引起的脑干积水炎。黑光出现积水炎的时间呢，个身体呢不出现一片机体或者两片机体或者下肢无力。这其中呢有个当重要的就是所谓的心跳加速。心跳加速的时间呢，阿爸阿妹啊一天都不卡肚的，首先呢我本小朋友的推手。推手以后呢，阿爸阿妹呢做到用数字工呢描下身体的数分的脉，或者呢轻轻的老二工表下身体的胸前弹起的心跳。当其的心跳也是脉每一分钟超过140倍的时间呢，尤其年龄在六张年到30岁的时间，一天爱马上去本医生看。在一个求诊的过程当中呢，没爱主动老医生讲小朋友研究黑美食要接触到口手足的病人，在查不卡度的要当场抓到正常的小朋友来提醒医生，加强对生人的观察的能力。也当然是儿女呢，不是会读到的，阿爸没头发卡非常无限的时间呢，会无法度做到密切观察的时间。一个时间呢，生人的切片，尤其是六张一胎到34岁左右的小朋友啊，会有后续的变化，出现呢所谓的交感神经性的症状。交感神经性的症状呢，一般阿爸没头发卡看到小朋友有数脚冷，生人不应出汗，面孔呢会红红，同时呢生人呢比较好痛。一个时间阿爸阿妹啊会马上留生人呢送医院里来求诊，避免生人呢继续恶化。肠病痛其实一些脑干积水炎的发病的过程当中呢，在牙外做的详细可不可都会观察，本生人呢适当的协助，适当的求医，大部分的病人都会稳定下来。故说阿爸阿妹或者照顾的人呢，莫提过度的促降。而你的医护人员对肠病痛其实一些目前的照顾老了解非常的清楚。最重要的呢，就是早期的时间啦，阿爸阿妹一定要观察送医的指标，同时呢，彼此生人的安全，莫本生人的过度的促跌，本生人呢适当的营养、老睡眠的补充。遇到小朋友呢，听听医疗的照顾呢，大部分都会稳定下来。你希望呢，阿爸阿妈莫过度的促降。新生儿的肠病痛感染，大部分呢有来自两种可能性，一个呢是对阿妈的垂直感染，另外一个部分呢就是在供体生人以后接触到周围环境，包括家的牙癌、家的胸腔积脉，甚至对医护人员身后都有可能会得到安样的感染。加大部分新生儿肠病痛有可能是无症状的，不过呢，佮咪有可能非常的严重，比如讲发烧、呼吸道感染，也是脑膜炎，甚至比较罕见严重的会有肝脏发炎，还有出血性的切片，甚至会有死亡的可能性。
故事呢，针对安阳的情况的话，而你最重要的就会提供提升人的以后含本黑胶等一般新生儿的照顾，就会加强皮肤的接触，鼓励吃阿美的呢，同时27点钟的自爱强防健，减少新人去接触到其他无必要的感染源的可能性。家庭夜探过程当中呢，也爱还有所有照顾的人，特别要注意工人的卫生，也超过加强洗漱。是讲有一条由呼吸道感染、肠胃道感染，也是发烧安阳的人下，尽量去避免接触到新生儿。加是讲阿妹本身自家有呼吸道感染，也是肠胃道感染部分的吧。加阿妹会建议阿妹，除了加强洗漱以外呢，去照顾的时间可能要带点水来呗。加点到真都不卡以后呢，未强用的去照顾方面，还是要特别注意工人的卫生。去照顾新人的时间，而你要注意的就是记得一条政策，是讲具有不明原因的发烧，也是发力变差。比如说而你看到记得情况有一些出血点，也是夹个胃口贵的都变到不好的时间，一个时间一定要带本医生看。加同时没有本烧预口医生第二讲叫安阳的接触过程嘛。故事他预防新生儿的重病托，老照顾新生儿的话，其实而你最重要的重点还是中央的要加强洗漱，注意工人卫生，鼓励大家要尽量多吃阿美的呢。同时27点钟的自爱强防健，减少新人接触到无必要的病人，同时加强新人的抵抗力，相信经过安阳的做法的话，就做得本而你的新生儿安全度过夜空。长平托好发于五岁以下的新人，其中以三岁以下的新人是重症高危险群，落下的胎儿一个新人在落下之后在接触一个卫生人释放以前，一天内分散还有正确的洗漱，同时要注意新人让其他新人搞了腹痛的卫生，避免提供用膜的恶心脑，防止新人将其病入最毒，同时要经常保持强力，降低新人感染长平托的机会。目前已经发现的肠病毒有60几种，肠病毒最多经由嘴和冷接触等方式传染，预防肠病毒强全洗漱，保持良好的卫生习惯，注意屋下的清洁通风，避免吐新人进入避免人道的公共场所，注意健康状况，维持均衡营养，充足睡眠，适当运动，增加抵抗力。新人的感染肠病毒时来出现持续盘腰肌肉炎出现，清爽睡眠，略有情形强烈撇超疑